起悲，干旱的闺女儿扬起眉，七仙抱团山海推，关照幽默有了误会，拼出的美，扎出的威，扎出的威，独龙腿，螳螂拳，不进鬼子那不挂闲，冲天的炮，滚地的雷，关照的小鬼子有来无回，有哎嘿。来无悔，有来无悔。噂によると君はこの辺りで地雷大王と呼ばれているそうだね。你就是胶东一带的地雷大王？对，俺就是胶东地雷大王赵小栋。私の地雷の謎を解くためにわざわざ生死をかけて探りに来たんだろう。你就是为了破雷阵来的？俺就是奔你这雷阵来的。そうか、ここにもいたのか、君のような英雄が。中国还真有像你这样不怕死的人？有，遍地都是。君は私の地雷の謎を探りに来たんだろう。ならば願いを叶えてやろう。そうだ、ここは一つで私と知恵比べと行こうではないか。君が謎を解けたら生かしておいてやろう。小野隊長、この八路軍を残しておく必要はあると思いますか？利益にはかなわっていないのでは。やはり川崎隊長に報告をした方が。松井、この中で生きて出られた者はいるか？いえ。ここで奴の実力を見るのもいい機会ではないか。奴に言ってやれ、今の話を。太君让我告诉你，他会如愿让你去破他的雷阵。如果你把他的雷阵给破了，太君就不杀你，让你好好留在这个地方。那好，俺要看看你这雷神，到底是真，是假。あなたが地雷神というのは嘘だと聞き取ってみたいと言っております。よかろう。では先に行って待ってろ。連れてけ。はい。素晴らしい。
素晴らしい。さすがは地雷だよ。小野隊長、この八郎軍の生き残り、地雷除去の技術は本当に高いです。結論を出すのはまだ早い。さすがは地雷だよ。大したものだ。いや、感動した。君は無事生き残った。しかし勝負は私の勝ちのようだな。君は最後の謎を解けなかったからね。赵海栋、你本事确实不小，你能在皇军的雷阵里来回走动。不过这次赢的不是你，是皇军。因为你要不是有那三脚猫的功夫，你早就死了。凭啥说他胜了？哪那么多废话？隊長、あなたこそが本当の地雷神です。あんな少しだけできるやつなんてのは一心でもおかしくありません。そうだろう。連れて行け。行け、行け。松井、長相とも大切な客人だ。丁重に扱ってくれたまえ。いいな。你们来看看啊，它喷火的原理就是这个钢轮发火机的作用，看见没？就那一口啊？对。俺可以看看不？哎，这架势哎，真精致哎。没见过吧？我跟你说，这是工业生产的，比你们那个土地雷威力大很多呢。嘿嘿，别管啥生产的，只要能炸鬼子。那就是好雷。哎，给俺看看。哎，慢点，轻点。哎，这里面是不是有个头发丝牵着啊？切，不懂别瞎说啊，人家这叫工业化生产，懂吗？切，我看这脑袋让驴踢了吧。你才让驴踢呢。哎呦，小辫子，你怎么突然之间变得这么聪明了啊？切。跟你说小心点，慢点噻。干嘛呢你？没钱，黑老子一条。先生、何をそんなに焦ってるんですか。焦らなくても実験台は必ず見つかる。小野隊長、私たちはもっと人が必要なんです。はあ。曹队长。嗯，曹总。吃点早饭吧。啊，俺就知道啊，你这一宿没睡，就研究这个破雷的办法呢。哎，想不想知道俺的主意？说说。是。啊。啊。不就想让它转吗？哈哈，看。哎，转，再看，看，转，你就转了。这个地雷啊，
他是靠人身上的肉来引爆的。哼，俺也琢磨了一宿。我手不是肉。啊？哎呦，不是肉，不是肉。哎呦，这不是我，嗯，乱了。来来来来来来，又转了，哎，再转，哎呀，我吃在眼里了。哎，看见没？电磁雷遇到金属就自动引爆。哎个老子，这小日本也太阴毒了，从哪当？大概身上没点金属了。哎，我突然之间想起一个办法。说，你快说噻！我刚要说，你急啥呀？队长，你还记得烟花弹吗？知道，就是过年老百姓老放的那个。嗯，我们把金属片放在烟花弹里面，射向雷区，啪一炸，就会变成无数把叉子插下来。好主意啊！啊，小白菜，看不出来哟。嗯，哎，多聪明了哟。哎呀，常队长，特派员找你。好。哎呀，这些鸽子身上都没有信息。燕六啊，会不会少了一只啊？你可瞧你说的，这鸽子是俺养的，那多少只俺还不知道，地址都不熟啊。那是小东发生意外了。不见得，可能是小动物没有机会发挥信息吧。要俺说，咱现在都能破鬼子的雷了，直接杀进去，把虎子哥救出算了。这拼不是上策，但坐以待毙也不是办法。走，咱去看看。好，我走。进去，别废话，进去，进去，别废话，进報告、1分41秒持ちました。もっと強いやつに変えろ。この菌に侵されてどれだけ生き残っていられるのか俺は見てみたい。先生、今回はより頑丈な実験台を連れてきました。さあ。ここでは奴が一番若い奴だ。連れてけ。俺不去、俺不去、俺不去。找不到赵队长了。我敢和大家打个赌，小东这话头一定还活着。
59秒です。41秒短縮。よし。中国の古いことわざで言うと、功夫不負有心人。この人権でどれだけの経験とどれだけの失敗をしてきたことか、そして今日の結果がある。無事成功だな。これも先生の努力があってこそだよ。しかし結成を見つけるまではこの任務はずっと終わらない。帝国軍が細菌戦の中で安全を確保するために我々は結成を見つけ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そうだ、大日本帝国が大東亜帝国を結成するために、そして全世界を統治するために。兄弟们看到了吗？横竖都是个死，怎么跟他们拼了？行，兄弟，我听你的。临死之前，怎么要拖死他几个？好，奴らの体で実験を続けろ。麻酔弾を放て。早く麻酔弾を放つんだ。止まれ、動くな。隊長、味方です。味方、味方。自己人、自己人。隊長、快看。半张脸。还说上一挂那范小人呢？啊，原来又是这狗东西啊！小东，麻烦大了。团长，来来来。团长有消息吗？皇协军上上下下都不知道，日本人根本不让我们接近基地，而且大家还传闻说……说什么？说凡是进去的中国劳工，没有一个活着出来过的。注意警戒，分散警戒。Thank you.
去这儿。连长，哎，大人，警戒，向南。哎，警戒，警戒，紧急行动，走。是。報告、心臓停止。もっとよく見ろ。生きてるものを見逃すわけにはいかないんだ。はい。報告、脈拍はありません。バカ。連れてけ。いるものがいます。すぐに奴の血を取れ。この2日間ちゃんと見ておけ。血清を取り出す前に奴を殺すんじゃないぞ。はい。陈队长，跟着我去。走。啊，陈队长，他打碎了堵墙。这就是通道口吗？对，那赶紧炸开，冲进去吧！哎，进去，怎么说呢？这放个屁，外边都能听见。你说你放个炸弹，等咱们出去，几百人等着呢。你这脑子怎么想？就你懂，那虎子哥现在里面多危险呢！哎哎哎哎哎，什么时候了还吵？队长，怎么办？回去。哎哎，为啥回去啊？你们听我说，咱们一旦把通道口炸开，就只能硬拼了。如果联系不上小洞，咱们就无法按原路返回，那样付出的代价就太大了。这虎子哥现在在里面生死不明，你万一不小心，你就不能说点吉利话呢？你说你真是不，就是你不能往好的地方想啊。再者说了，这虎子哥说不定现在正按自己的计划一步一步进行呢，在。哎，那谁知道啊？这韩梨子，相信我，我会有办法的。
郑少东，来了就我就撬了死。你敢胡来，我就毙了他。行，你把他放了。彼は話すと言っている。よし、約束は守る。お前が牢の中で静かにしていれば。太真说了，一言为定。只要你在牢里安安静静。王八蛋，你放回老公营，在这见到这么多死人，俺吃不下去饭。嗯，先生，こやつの言うことを聞いてはいけません。それよりも麻酔を打って実験を続行しましょう。やつは犯人が殺されるのを恐れている。これで威嚇するんだ。過度の要求でなければ彼を満足させてやるんだ。二日後には。彼を殺していいんだから。先生、もういい。彼に言ってやれ。話してやった後は全ての犯人の命が奴の手の中にある。勝手なことをすれば全ての犯人が死ぬことになる。太真说了，放你回去，这里所有劳工的生命都掌握在你的手中。你要是敢乱来，杀尽所有的劳工。奴を牢に連れてけ。早く。带来了。哎呀，你们都缺心眼是不是？啊，要青壮年，他们是什么？他们是官场上的了，你们抓他们干什么？队长，这不是俺不抓呀，这个村子咱都抓了好几遍了，青壮年早抓干净了，剩下的全是这个。哎，队长，队长，这人怎么办？放了，放了。抓劳工，劳工，日本人抓不着，让俺来抓。我是活神仙，能变活人，费力不讨好。走。哎，那还抓吗？抓什么抓？啊，抓个屁呀！放人，收队。放了。需要塑胶炸弹。
还要带所有劳工越狱。他要带所有劳工越狱，这是个新情况。这样做太冒险了。哎，俺可以混进去，帮着虎子哥啊把劳工救出来。俺也去，好不容易有虎子哥的消息了。对，俺也去。我跟你说，这么刺激刺激，不能少了老子，老子也进去耍一圈。咱们都进去帮虎子哥。对，咱们全都进啊！把这事进去容易，带武器绝不可能。小宗要炸药，肯定有用处，我们要想办法把他带进去。老佩恩，洪营长能帮上忙吗？他现在可能是无能为力了。日本人根本不让黄协军进入基地。难道只有日本人能进去？哎，俺倒有个主意啊，咱可以找王赖子，他可以。那王赖子也不是日本人呀。哎呀，王赖子现在正在给那个鬼子抓劳工呢，咱可以一块混进去啊。赖子不可能为咱办事，不可能的。不可能，俺用枪顶着他的头，我看可能不可能。那万一到节骨眼上他把咱卖了咋办呢？对，咱们这些脑袋可是不少金条呢。那咱就给他金条。言い訳はいい。どんな方法でもいい。毎日30人以上捕まえてこい。太君不管用什么方法，每天必须照做30。太君，你干脆把俺这个队长给撤了吧。王队长，是不是善有这个？当然有这个要好办多了。金か、それとも首か、どっちだ？你是想要这个，还是想要钱呢？俺先去抓人，先去抓人去。王队长，洪营长，王队长，这怎么了？骂骂咧咧的，干什么呢？他奶奶的！行行行，
别生气了，喝酒去。走走走。王队长，请。哎，佟营长，这以前不是长颈鹿的饭庄吗？又重新开张了。哎，佟营长，你这是干啥？俺没得罪你。上楼说。啊啊，走。王赖子，我说的话，你听明白了吗？不行不行不行，去也不管用。这是掉脑袋的事儿，还不如你们现在掩蔽了吧，啊，掩蔽了。哎哎，打伞开枪。赖子，我听说你最近的日子也不怎么好过。哎呀，俺再不好过也能凑合着过呀，俺要去了抓着，就连凑合过都没有了。这不能去，不能去。赖子，只要你肯冒这次险，把人和炸药顺利的带进去，我会保证你的下半辈子很好过。你啥意思？你知道刘振堂的宝藏吗？知道啊。只要你把人和炸药带进去，我保证他的宝藏会有你一部分。你哄俺呢吧？你看我的样子像开玩笑吗？你进去后见到赵小栋，让他给你个证明，我发誓，那宝藏就是你的了。你看行还是不行？俺就豁出去了，就去试试看。